我说了，艾利欧没有将关键的信息告诉我。未来的可能性无穷无尽，在错误的时间得知了正确的事情，也会将我们长久的努力化为乌有。关于未来，我只能告诉你一件事：在最好与最坏的那些未来里，你们终将直面毁灭的纳努克。届时，你会需要所有的帮助。因为那将是属于星神那个层次的残酷战斗。那是你、我、星穹列车都无法企及的层次。在绝大多数的未来里，命运就在那一刻终结。但如果按照埃利欧的剧本走下去，最终会有一线生机。知道吗？即使星神，也是可以被杀死的。应该不疼，但会有些奇怪的感觉，或许酸，或许麻。可以忍住不动吗？没用的。无身是机巧工造之物，并非血肉凡胎。机巧也好，血肉也罢，都不过是有形之物。只要姑娘不介意我用的手段。